小金人遭窃，幸好讲座很快被找回，窃贼泰瑞布兰特也被捕。周三此案首度开庭，小偷竟然表示不认罪。被控重度盗窃罪的泰瑞七日穿着囚服出庭，即使他当晚嚣张又白目地将亲吻小金人的影片抛上网，但他仍否认犯罪。影后虽然无意对泰瑞提告，但由于事件发生在奥斯卡主席晚宴，技术上影艺学院才是受害者，学院则坚持要继续调查下去。不过庭讯结束后，泰瑞暂被无事保放，本月上晚也将要再次出庭应讯。美国媒体迅速起底这位47岁惯窃，发现他的前科一长串。根据记录，泰瑞从1999年到2002年至少有7次被逮捕记录，罪名包括盗窃、毁坏财物罪及伤害罪。如此一个前科累累的惯犯，竟然能轻易混进好莱坞名人圈，到处参加派对、集邮明星合照，使得这些 A 咖的保镖都成了笑话。这次泰瑞再度被捕，面临的将是可能入狱3年的刑期。要不是他这次玩。